沙漠直播带货，狗都不去，狗不去，我们去，去的就是沙漠。colmo 的全品类家电直播带货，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买家电送赫莲娜，而且还得是正装。最重要的啊 ，colmo C2 Pro 新品发布会，价格不贵，产品非常值。最重要的是，今天晚上 colmo 全家桶的这个折扣力度呀，史无前例，类似于你花大众的价钱，最后买到是一个保时捷的感觉。Hello，哦。走快！到了，到了。colmo